表哥，这两个还能没起来吗？往上敲门。带上睡子，几点了？这两个人是真能睡啊！你下来动上吧，看把干喝累了。俩正犯人睡着了睡吧。烦死的了，我还在做梦嘞，我都没睡好。表姐，我都饿了哈，老师让你烧我们好吃的哈。你看现在几点了，还不起床啊？你两个除了天天吃了，那我去买菜呗。老师要收这样的。啊。老师啊，老师啊，回来了！哎呦，老师，家里带多大个猪头？是的，换那个多重的。从哪能拿个大猪头啊？跟上我的谢谢个，我来烧给你们吃啊！那赶紧烧呗。多新鲜！来改个了啊！来，让我忙个水。猪头下锅，下入葱姜，加点料酒去腥。干锅派，来个大火烧，来配点料。起锅烧油，看个汤子，20几种粘稠状，香肠的爆香，把俩倒里头炒香，来黄豆姜炒香，加入生命之前，上腊肉酱缸里头，加入猪头，来瓶半斤的啤酒，盖上锅盖，大火给它烧1个小时。千万不要搁烧锅的，扔的，烧干的喽。准备出锅，都是来吃饭喽。我年妈都没吃过这猪头了，来个猪鼻子。我吃你了哈。这个9辈子没吃过凉的，下午想头天天弄给你吃，吃满的啊！你看这个好长时间没吃过了吗？我吃几个。我吃这个，我的这样猪牙头。我的个亲妈！你看你3个，怎么我几点没在家，弄完都要饿了，里面放着上来，你不能吃满的哦。爽哦！快吃吧，萌萌啊！下次再烧哈。好。这个你不吃的？我吃的，再好吃你不能慢点吃。你赶紧吃呗，有人讲我。说我天天会吃大肠，真不到明天不到大明天。天天老耍鸡面呀。